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要介绍给大家的这首歌呢，是林婉珍小姐演唱的这个是《第一个梦》这首歌轻快好听，欢迎大家呢，可以先到 YouTube 频道点阅这首歌来听一下再回头来学唱这首歌，就会发现这首歌真的是好听再加上那个婉珍呢甜美的声音真的很棒来介绍给大家这首歌，这作曲呢是黄杰平，作词黄杰雄，这看起来是兄弟档兄弟同心力可断金这个很棒这首歌来我们看一下E等于 C 这首歌呢是 C 大调4拍子的歌曲，一个小节有4拍，速度124蛮快的所以我刚刚讲这是个轻快的歌曲，有没有来我们看来第一个音是什么 C 大调的咪啦哆瑞咪瑞哆瑞咪啦咪啦哆瑞咪瑞哆瑞咪啦，有时一切朦胧，美丽像天边的彩虹，有时一切朦胧，美丽像天边的彩虹，西西西哆瑞咪发发发发嗦瑞咪2 3 4西西西哆瑞咪发发发发嗦瑞咪2 3 4，再来一次来西西西哆瑞咪发发发发嗦瑞咪2 3 4，我们唱歌词来，想追寻又无踪，真叫我回味无穷。再来一次来，想追寻又无踪，真叫我回味无穷。回味无穷是怎么样？再回味一次，这个写歌的人好棒你看你看刚刚这里说回味无穷，这里再唱一次，是不是再回味一次的意思来一样来。瑞西嗦啦2 3 4，瑞西嗦啦2 3 4，瑞西嗦啦2 3 4，真叫我回味无穷，真叫我回味无穷，真叫我回味无穷。这接下去呢是2个小节的这个间奏，西西啦嗦啦瑞西啦，来我们从头来唱，然后也给大家哩哩啦这个哼一下这个2个小节的节奏来。我们先唱第一行1 2 3 4，有时一切朦胧，美丽像天边的彩虹，想追寻又无踪，真叫我回味无穷。还有一次真叫我回味无穷。西西啦嗦啦瑞西啦2 3 4，停。再来就副歌了好，来我们把主歌的这个接下去有人说就副歌，我们把主歌的第2行歌词也唱一遍好吗？来1 2 3 4，有时一切朦胧，美丽像天边的彩虹，想追寻又无踪，人生的变化无穷，人生的变化无穷2 3 4，西西啦嗦啦瑞西啦。有人说，来，我们来看副歌，1 2 3 4 1，咪啦啦2 3 4，西嗦咪啦啦。好，来我们唱13小节的这一行来。1咪啦啦2 3 4，停，西嗦咪啦啦。
有人说，听，对，情若独钟。好，再来一次，来，1、2、3、4，有人说，情若独钟。瑞瑞瑞瑞哆瑞咪瑞，瑞瑞瑞瑞哆瑞咪瑞，嗦嗦嗦嗦咪嗦啦，嗦嗦嗦嗦咪嗦啦啦，嗦啦啦啊，梦中好来。瑞瑞瑞瑞哆瑞咪瑞，嗦嗦嗦嗦咪嗦啦啦，2、3、4，再来一次来。瑞瑞瑞瑞哆瑞咪瑞，嗦嗦嗦嗦嗦咪嗦啦啦，2、3、4，停。好，这里要停半拍，有没有哈？来，有人说，情若独钟。永远会好梦重重，愿你走进我梦中。好，来共编我第一个梦，休蛋了。我们先唱前面这2行。有人说，来，1、2、3、4，停。有人说，听，情若独钟。永远会好梦重重，愿你走进我梦中。2、3、4，停，来，再来是什么？共享我第一个梦。瑞瑞瑞瑞西嗦啦2、3、4，瑞瑞瑞瑞西嗦沙2、3、4，再一次瑞瑞瑞瑞西嗦啦2、3、4，共享我第一个梦，共享我第一个梦。来这个地方呢，这首歌啊。最重要要给大家提的就是最后的这个字哈，很多同学呢，共享我第一个梦，你只念梦，后面是嗡啊，共享我第一个梦，然后声音也会掉下来，因为什么？因为你发音是梦啊，这个字怎么念？梦。梦，后面还有尾音呐，你没有收尾音。共享我第一个梦，要记得收尾音，这样呢，避免这个声音那音高会掉下来啊。那个有些选秀节目的老师就会讲说，哎呀，这个参赛者你的声音音高会飘而且还会掉下来，有没有就是因为这个发音的关系。共享我第一个梦，要收尾音。共享我第一个梦，梦就会掉下来啊！不要啊！共享我第一个梦，要收尾音记得来，永远会好梦成空来，永远会。1、2、3、4，永远会好梦重重，愿你走进我梦中，共享我第一个梦。好，哎呀，这首歌很轻快一下子一遍就唱完了呢好，第2遍我们唱第2遍，有诗意且朦胧，美丽像天边的彩虹。想追寻又无踪，人生的变化无穷，人生的变化无穷，前面都一样只有这一句不一样，人生的变化无穷后面呢，有人说刚刚是情若独钟，第2次爱情如梦，美梦依然会成空，愿你走进梦中，重编我第一个梦。我们来唱第2行的歌词。1、2、3、4，有时一切朦胧，美丽像天边的彩虹，想追寻又无踪，人生的变化无穷，人生的变化无穷。2、3、4，西西拉嗦拉瑞西拉2、3、4，有人说。爱情如梦，
美梦依然会成空。愿你走进我梦中，重编我第一个梦。刚刚提过梦要怎样？对，要收尾音哦，不然音高会容易掉下来，有没有哈？好，这个就是今天给大家介绍的这首歌是什么啊？第一个梦啊，原唱是林婉珍啊，林婉珍，这个4年级的同学呢，应该都看过她了哈啊，不认识的呢，来给你看看她的照片哈，来，切不过去哈。竟然切不过去了哈啊，很抱歉哈，这个切不过去，哎呦，真的呢，切不过去，哎呀呀呀呀，好了，没关系，刚刚这个一开始的时候有给大家看了哈，好，来我们再来唱这首歌啊，这首歌呢只有2遍啊，从第1遍啊，这个从头唱到共讲我第一个梦啊，然后呢这间奏完了又唱第2遍，第2遍唱到重编我第一个梦，然后就结束了哈。这首歌呢轻薄短小轻快啊，又很好听。我们来唱来，别忘了唱完了之后呢，去 YouTube 上面呢 Google 一下啊，这个林婉珍唱的，或者是来 Google 一下岳云老师唱的哈，来听听看，再回来学这首歌就会发现更好听哈。我们上课呢碍于音乐版权的问题，不能播放音乐给大家听，很抱歉啊。来，我们来唱这首歌，1、2、3、4。有时一切朦胧，美丽像天边的彩虹，想追寻又无踪，真叫我回味无穷。2、3、4，真叫我回味无穷。2、3、4，西西拉嗦拉瑞西拉2、3、4。有人说情若独钟，永远会好梦重重。愿你走进我梦中，重享我第一个梦。1、2、3、4，2、2、3、4啊，这间奏了哈，间奏完之后呢，又从头唱第2行，1、2、3、4。有时一切朦胧，美丽像天边的彩虹，想追寻又无踪。人生的变化无穷，人生的变化无穷。西西拉嗦拉瑞西拉2、3、4，听有人说爱情如梦，美梦依然会成空。愿你走进我梦中，重编我第一个梦。1、2、3、4，听，很好听哈，这就是今天介绍给大家的第一个梦，原唱是林婉珍啊。这首歌呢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啊。来，我们岳云爱唱歌呢经常分享好听的歌曲哈。那如果大家喜欢我们的频道，欢迎到 YouTube 来订阅、按赞、加分享，并用力的分享给好朋友，爱唱歌的好朋友哈，让大家一起来投入开心欢唱的时间。今天这首第一个梦就给大家介绍到这边，我们下次再见，拜拜。